Salakadoola, Mitchkaboola, bippity boppity boo. Put them together, hey, what have you got? Bippity boppity boo. Salakadoola, Mitchkaboola, bippity boppity boo. It's magic, believe it or not, bippity boppity boo.他昨天把车留给我了，所以我早上可以高效买菜。今天儿童节上了好多小孩儿。现在说去跟老板游泳，说定的12点半，现在已经12点11了，然后刚才往后延了一下到12点50。Nice， 我还没吃饭呢。还是复兴公园的酸包，它叫美洲荔枝酵叶吐司。然后老板说它只是做成了吐司的形状，但它其实还是酸面包。我买回来那天就吃了2个，还可以空口吃，这个还不错啊。我就感觉它好像也不太适合做什么三明治啊之类的。然后又是冰拿铁的时间，活了。再来就是这个吐司。12点50的话，12点半走就跟得上，很好，还是有时间吃个饭。这个是黄油酱，我的黄油刀不知道跑到哪儿去了，失踪很久，有人看到它吗？你说吗？我现在在游泳馆门口等老板，我们俩从12点半演到12点50，然后最后临出门的说，算了，还是1点到吧，因为他也才出门。嗨2个人终于，现在几点？1点03没迟到，迟到3分钟，还好吃。然后这是你带的，那个袋子里面还有2根香蕉，一会儿出来我们可以分而食之。快看，到家了。薯条刚才哒哒哒哒哒跑过来，在这儿翻滚。薯条啊，因为饭还没好，所以就先来做糖水。这个酒酿这次应该能吃完了。哦，谢谢。因为之前都只是兑奶，这次兑一点椰子看看，兑了椰子就很夏天。最近上了1天班，是上班好累。啊，他今天开始上班了。大家都开始上班了，只有我没有在上班，真对不起。反正不是很甜，还好。晚饭好了，炒了一个油麦菜小甜水，然后炒饭。今天是料多多炒饭。我本来想把鸡蛋炒进去，但我忘记了。做饭是这样的，丢三落四。哎，你们觉得里面这个鱼肉很像肉松？很碎。啊？上面买的。这我怎么会有虾仁啊？你买的？你买的你也忘了？很久以前吧。没有，就都是你一起买的。毛那么你挑的。当买毒品过瘾的账都不知道。你买了？买毒品看，我偷偷拿走。不要。薯条，
哎妈，你把你自己舔成卷毛毛了，你好乖呀，琪琪。花蛋刚才不在这儿，他在灶台上又滚自己一身油。你该洗澡了。哎，我本来纠结今天要不要录一下，感觉好像每天的 routine 都差不多，没啥意思。但想到今天晚上我妈说要出去，出去也不干什么好事吧，就还是开了摄像机。做完游完泳，我今天早上起来感觉浑身上下没有一个地方是不疼的，就整个人感觉被人按在地上狠狠捶了一顿，好累啊！我上次去游没有这么累。然后上次去游，老板还说他每次游完泳，我出来以后特别想擤鼻涕，鼻涕特别多。我上次没感觉，我这次有了。就昨天回来以后一直在擤鼻涕，昨天晚上洗脸的时候还给我自己擤出血了。依旧是福星磨坊的玫瑰旧叶吐司，我也不知道我还能坚持做早饭多久，因为一切都是要开火的，早上实在是不想开火。有热的时候就能闻到一股很浓的荔枝的甜香味儿。老早之前腌的蛋剩最后一个，今天赶紧把它吃掉。我不知道你们听不听得见啊，外面又不知道开水干啥，施啥功夫呢？今天的早饭2片面包加了个蛋，黄油抹酱，还有冰拿铁。杰瑞在昨天的基础上多加了个蛋。我还是找不到我的面包刀。我的古早代购事业又开张了，这个项链也是曾几一时的网红呢，但是因为太贵，好像没什么人买。我当时囤货又囤多了。这是24年的事，终于现在有人问我买了。我的古早包装材料，看我之前这个老哥的话，应该会对这种东西有印象。虽然说我没有这么多的钱，那不就是这个情绪价值吗？而且我这个链接是混发，这个人不回我，他到底要哪一款？哎，发现一些很古早的东西。死去的记忆在攻击我，我不会把那些包装都丢掉了吧？人类身上没有毛毛都这么热，猫猫有毛毛怎么办？你们不得热死？今天晚上不用开火，阿成说买煎饼果子回来。哦，新的就是，哎呦妈呀，好开！所以我下午就只熬了一点绿豆粥。这个绿豆汤已经熬的水都没有了，但这个其实是比较理想的状态，这样就可以往里面加牛奶还有酒酿，也不会变得特别水。就是明天兑拿铁的话，应该不苦。哇，这个状态真的很理想哎。好喝，我不然去学校门口卖糖水吧。吃饭了，绿豆汤还有阿春带回来的煎饼，他们公司楼下贼好吃的煎饼，这就不可能难喝。但这个糖放的有点多。这个是韭菜，这是他的，我不爱吃韭菜饼，这是我的鸡蛋灌饼。这家的老板做鸡蛋灌饼真的超级香，超级香。我刚才好像没有按录制键，本来应该有海带的，但是因为这样那样的原因没有了。
后来晚上又跑苏州河这边来了，好漂亮呀！然后这边就是三件套，空气能见度好的时候看着确实还不错哎，有大城市的那味儿。嗨，没关系，我已经习惯被猫无视了。今天那只小白猫好像不在。这个是1099这个小孩吗？马上啊，那个蓝天白云的那个是1079。我最近确实想买一条银手镯进去瞅一眼，但是他们家克重其实体重都挺重的，有20多克起，然后现在是50块钱一克吧，唉，还是有点贵啊。哎，不是吧？它好像降价了呀！我记得它上次还是30块。哎，它还有这种盲盒哎！哎，这个好可爱呀！啊，我刚才看到的是后面的那个吧，哦，也很好看啊。这样展开了，展示美腿。天气热的话，来上海玩，建议大家去南京东路，因为那边都是商场。看看美的东西可以让你忘记炎热。小酌时间。我们俩今天去人广又买了鬼包子，蘸醋吃。举手。你的天！很性感一个。主要大多数时候还是蛮乖的吗？走吧。看，吃饭不积极的猫，吃饭积极的猫，该洗澡的猫。这边下完雨，今天好潮啊，又闷又潮。虽然说体感确实没有前段时间热了吧，它真的觉得自己呼不上来气。也就是复兴公园的酸包，什么米酿我忘记了，反正吃起来有一股醪糟的味道。哎，刚好这次能把这个黄油用完了，太好了！这就是家里最后的酸面包了。我在河南买了栀子花，我正在那看呢，然后那个售货人就拿着价签过来了，贴上了7折。这还说啥了？其实作为北方人，对栀子花到底啥味道是一点概念都没有，就只是从课本或者说歌曲里听到说栀子花很香很香，多香，香什么味道不知道。店里刚好有开的比较好的，就闻了一下，就属于那种奶香四溢又很清新，有一点茉莉的味道。我不是买茉莉花吧？应该不是，是不是把叶子全部拔掉？我不是很确定它能活多久。行，先这样吧，我也不知道它到底能不能开起来。本期特约嘉宾，我的 pad 没电了，所以就用它替代一下。热了3个粽子，一会儿有课要上，上完课再去吃别的好吃的。还有家里最后3个粽子，
太好了，终于吃完了。肉粽，我是肉粽要蘸醋。不知道为啥突然吃了罐肉粽。上完课，我们俩来吃火锅了。现在已经9点40了。这是我们的微辣锅，吓人吗？这是油呀，这不辣的呀，辣的是下面这些。我们的菌花鱿鱼，这个鱿鱼看着晶莹剔透的，它叫台州柴火老豆腐。没看懂，然后还有一份蛋炒饭，这蛋炒饭才5块钱，但当然也没有很大了。好，谢谢。这个是毛肚、泡泡豆干，还有酥肉，差一个黄喉就齐了。先吃吧。我们这么在乎他，却被他全部抹杀，越疼他越伤心，永远得不到回答。到底他这个大概几多少？我煎鱿鱼5到6分。真的是有了方法，让心情好好地放个假。当你我不小心又想起他，就在记忆里画一个叉。刚才店里有一桌大老爷们在抽烟，哎呀，我北方的，然后开始抽，然后服务员过来说，哎呀，我们店里不能抽烟，得出去抽。然后大老爷们说，哎呀，那你们这个火锅味比烟味还要浓呢。那个山东人，你听到了？我听到了。他说我们山东老家，什么是俗语？什么山东人？真跟北方人丢脸。我要南征北战了，我要爆了。你看我在喝酸奶，薯条也可以喝，甜瓶盖跟狗一样。我的栀子开花了，开了1朵。